好不好吃？尝一口吃。掉了。美味。早上6点06分，加油，准备出发。我们将会在6点21分正式出发。我们在北京房车博览中心等待出发。这是我们的车，景航593-3。这次我们将会在这车里至少待上半年多了。整个亚欧之旅的车队里，我的车牌号是29号，也是从北京出发的里边最后的一辆压尾车，也是因为我的年纪最小吧。在整个团队里面，81年成了年纪最轻的了。整个的车号是按照大家的年龄来的。刚刚加了油，现在油加满，现在行驶里程数是1838，我们正式的从这个数字开始。17号听到，开始亚欧之旅。现在大家开始排队了，挨个去门口集合。6点21分。后面，排到后面。6点21分，正式出发。出发，我的车最后一个。9号到位。10号、11号到位。我这边是23号号的。我28号前面。这个车的队伍是相当长啊，肯定。咱们先编队行驶一段啊，编队行驶一段，然后走到这个5环上面啊，京港出大门，防震大门右转上京港高速，然后上5环。咱们现在按照编号行驶，1号车准备出发，2哥准备出发。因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真正的跑过这种组队的形式，因为有开得快，有开得慢的，就是驾驶习惯不一样。很容易就被拉散了。第一天必须得磨合磨合。5号车跟着呢吗？5号车，5号567跟着呢吗？好了，正式离开房车世界，我们的亚欧之旅正式开始。有 CTA 的走这边，没 CTA 的走那边。车队正式上高速了。27、28两个车。都是2位大哥，75年、78年的，至少跟我这81年离得还比较近。我们接下来可能会走得比较近一些，然后那个一起走的路程会比较长一些。妈妈今天做早餐，第一天的早餐好像第一次用这个锅哎，不知道预热了吗？没呢，先预热，预热了再放。我怕烫着。你这样放，先放盘里吧，一会儿热了之后再拿过来烤。还是很多，妈妈舍不得把肉放太少。肉切太厚，想着还是这么低。你们两个都有第一个。是我这
别恐桌了。是桌子等吗？对，你是那个桌子等。妈妈今天的第一份早餐。妈妈，什么时候这个也好啊？这就好了。一个下手吃就行了。一个。好不好吃？看看。太多了。哎呦，好不好吃？尝一口，尝一口。掉了。美味。小孩哈。我自己觉得还挺好吃的，但是 cheese 比较好吃。那整个做的流程呢？我们现在这设备够用吗？很快，很够用是吧 ？OK， 那看以后的早餐没问题了。而且这个可以煎蛋的，下次可以试试用这个煎蛋。可以煎蛋。OK， 我们现在临时在淘宝上买了一个这样的，京东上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双层烤盘的设备，很小，剩菜还挺脆的煎了，而且很快，很快，很快，在车上很受用。我要作弊，我一定要击破这座墙。两个人坐那边去，坐对面去，快点。我的办公空间，由于我这车底部之前依维柯检测有异响，我还是不太放心，所以说现在直奔赤峰的环城 4S 店，然后去做一个检测。所以我现在就脱离开大部队了，我就自己先直奔环城。现在前往赤溪路上有一个叫赤峰尾号的依维柯售后服务店。依维柯其实你在它的网站上搜的话，经销商和服务商是两种，就是说经销商基本上都没有这个售后服务，只有售前服务。所以说我这车的检修就需要找售后啊，在售后里面赤峰是有家叫尾号，现在就往他那儿去了。在 4S 店上来看一下，怎么个想法？全新的依维柯 8AT， 这个异响其实比较难找，还待会儿得上路去试一下。好像是找到原因了。有一个螺丝松了，好像是，然后。是这边的两个螺钉好像是松了，这个紧了一下就 OK， 待会儿试一下。准备在这里直接把首次保养做了。其实我还差800公里，就不等了，在这里做了首保之后，至少可以再跑个1万。今天中午饭在哪吃的呀？咱们这是啊？修理厂。第一次在修理车间里吃饭，没来过修理车间。外边修了车，里边吃着饭。好了，该吃饭了，好好吃饭了啊！酥鱼锅，今天菜是酥鱼锅加馒头，馒头在哪儿？在这儿没。已经都吃完了。有馒头，我们这有蒸锅蒸熟的啊，馒头。好啦，开动！开动！问题解决了，是悬挂下面有2个螺丝松了，然后所以左右摇摆的时候它会有一个这个异响，这个紧完了之后就没有。现在我开车去跟大家的车队集合，我们今天晚上会露营在赤峰的安庆服务区，也是在大广高速的一个服务区上。一会儿服务区见。
弟弟跟姐姐也都睡着了。这2辆是这次亚欧之旅的大家伙啊，这个是纯进口的，这个是国产的阿莫迪罗，但也相当牛逼了。今天早上出发到现在啊，咱们出现了 N 多种状况。如果这要是在国外的话，可能今天就要出车祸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我们这种意识比较弱，什么意识呢？就是车队意识比较弱，啊，大家都是自由散漫惯了，没有团队意识。当然，如果